今天来跟好朋友逛一间藏在中山商圈的4楼宝藏店，从中山捷运站就可以走到的台北市大同区的毛线森林。这间店一直在我的想逛名单里好久了，今天终于跟姐妹一起预约逛店。一走进去就会觉得他们的线陈列得很干净漂亮，现场各式各样线摸起来都非常细致，还有超多超美的编织作品。问了才知道，原来这些作品都是可以带回家自学的工作室材料包有不同的配色还有价位。想当初我自己自学钩针买的毛线都超粗糙的，勾出来的东西就只能当个摆饰。这边的材料包用料质感都非常好，几乎都是日本线材和工具。如果是买这种，你勾完一定会想要拿出去跟姐妹炫耀一番。瞧我手艺多巧！那天我最惊讶的是他们的钩针娃娃摸起来跟棒针编织的一样柔软，这就是很适合勾完送给小 baby 的那一种。个人觉得这里好适合初学或自学遇到瓶颈的朋友们来逛逛。小心荷包，下支影片跟大家分享我买了哪些材料包。